东海岸铁路 ECRL 简称东铁下周四25日重新推介，分析员估计，属于本地承包商的土木工程合约价值，价格料介于90亿至110亿令吉。目前，联昌国际投行研究看好 IJM 3336，主板建筑股 WCT 控股 WCT 9679，主板建筑股及双微 SUNWAY 5211，主板工业股将会是首批预选招标潜在受益的承包商。在5月底结束的首批预选招标，吸引全国承包商关注，共接获1321份的申请。负责工程的马来西亚铁路私人有限公司 MRL 及中国交通建设股份有限公司 CCCC 将在第3季末选出得标者。该行分析员通过管道查询，预期东铁整体土木工程总值料介于220亿至260亿令吉，约占总成本440亿令吉的50%至60%。基于40%的工程将会交由本地承包商负责，包括50公里的支线工程。我们估计本地承包商可获得的土木工程合约价值将介于90亿至110亿令吉。该报告指，其余价值130亿至160亿令吉的土木工程合约，相信会由 CCCC 亲自负责。我们叹息，整体土木工程是分为 A、B、C 共3个组别进行检讨，当中2个部分需要针对新铁路的调整，并于明年首季获得批准。目前仅有 B 组工程能马上落实，估计这将是今年下半年的重头戏。分析员披露，东铁 B 组的工程将涉及龙运站 Darwin 至文德甲站 Mantaka， 全长223公里。下半年，本地承包商料聚焦竞标 B 组工程，我们估计 B 组工程价值料达30亿至40亿令吉。他认为，这一轮招标的竞争相当剧烈，相信仅有表现良好的特定铁路工程业者，才能崛起成为潜在竞争者。股价已反映利好在我们评估的建筑类别股项中，尤其看好 IJM、WCT 控股及双微料，可成为东铁 B 组工程的潜在受益人，同时也将大大提升明年成功竞标其他组别工程的几率。目前，联昌国际投行研究维持建筑领域综合投资建议，仍需待更多东铁工程细节出炉。分析员也提醒，东铁复工的消息已近全面反映在股价上，任何推迟颁发工程的消息，将加剧建筑领域的下行风险。东铁潜在受惠建筑公司的订单及盈利 ，IJM 或竞标21亿工程。联昌国际投行研究认为 ，IJM 将会竞标总值21亿令吉的50公里支线工程部分项目，这条支线工程将通往该公司持股60%的关丹港口。获取的分包工程料介于5亿至10亿令吉。分析员指出，若能成功竞标合约，料可将目前78亿令吉为完成订单，提高6%至13%，增至介于83亿至88亿令吉。东铁工程合约料长达6年，假设分包合约税前赚幅5%，将可贡献2020及2021财年1%至3%分号的每股净利，或每年500万至800万令吉净利，同时稍微推动实际净资产价值 RNAV。该
该型的敏感分析显示，实际净资产价值的折价每收窄10个百分点，将带动目标价增加30仙，目前目标价为2.100级。WCT 料获颁10亿合约 WCT 控股预期，建筑领域工程招标前景在今年下半年将会改善。联昌国际投行研究认为，该公司可在东铁项目获颁5亿至10亿令吉工程，有望将未完成订单从65亿令吉推高8%至15%，增至介于70亿至75亿令吉。以东铁工程合约为期6年，分包合约税前赚幅5%估算，可推高 WCT 控股2020及2021财年每股净利4%至7%。分析员相信 ，WCT 工程将会选择性竞标东铁工程，毕竟该公司向来都专注于高赚幅的建筑合约。双微建筑经验丰占优联昌国际投行研究看好，双微可借助子公司双微建筑3 CON 5263主板建筑股的优势，成为东铁工程首批预选招标的竞争者。双微建筑在捷运第1路线 MRT1、捷运第2路线 MRT2 及轻快铁第3路线 LRT3 的高架桥及站点配套工程拥有丰富经验及良好的工程记录。分析员指出，凭着过往的工程经验，相信双微在竞标东铁相关的土木工程，如地面及站点分包工程时，将极具竞争力。假设该公司成功获颁东铁分包工程5亿至10亿令吉，将可推高现有订单从57亿令吉增加9%到18%，录得介于62亿至67亿令吉。而2020及2021财年每股净利料增1%至3%。Let's look at why.